高月，你个逆女！陛下广召天下贤才的皇榜，你也敢接？你想害死我们全家呀！我不是刚做了个局，套了洋鬼子好几个亿，正在庆功吗？这给我整哪儿来了？逆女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还不给老夫滚下来！下来就下来，你给我等着！老邓，你嚷嚷什么？信不信我一拳打爆你的狗眼？反了！来人，是取老夫大刀来！家伙是真的，衣服也是真的。对啊，我刚才不也是不知道怎么就飞下来了？哎呀，这可是皇榜啊！这皇榜怎么会在这儿？快看，这就是我大前第一位女状元沈婉容，她就是有大前第一才子之称的宋青州。让开，都让开！青州，你赶紧告诉他们，我们俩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你说，你赶紧说嘛！高月，你无才无德，你和婉容相比，简直就是云泥之别。不，你就不配和婉容相比。婉容，唯有你才有资格接下皇榜，替陛下分忧。我真是穿越到了一个不仅为了男人争风吃醋，还为男人怒揭皇榜的花痴傻女身上。到临头都不知道躲，有你何用？虎毒还不食子呢！你就这么一个女儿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你要是想杀她，就先杀了我！你把我们娘俩都杀了，让你当一辈子官夫！这便宜老爹之所以被气成这样，是因为接皇榜者虽然不论男女，但必须有经世之才、治国之道。如果沽名钓誉，就得重罪严惩。可这原主却是个整天只知道热脸贴男人冷屁股的花痴。夫人，你给我让开！你还不知道你女儿是个什么德行，她竟敢叫她亲生父亲老登！父亲大人，其实孩儿接下皇榜并非冲动之举，孩儿是想建功立业，重塑我高家百年荣光。哼，你忘了你前年你一手1片2片3 4片4片5片6 7片，令我高家成为长安笑谈。意外，纯属意外。高伯父，青州不请自来，叨扰了。渣男出场了！是青州啊，你和月儿自幼定亲，我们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何必如此客气？青州此行是来退婚的。宋青州，你简直混账！你与我家女儿乃是从小定的娃娃亲，如今大婚在即，岂能说退就退？你宋家此举，我定国公府脸面何在？伯父，令爱虽有美貌，但却无才无德，如今又私接皇榜，闯下大祸，实在不堪为我宋家之父啊！你，高月，你要干什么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移情别恋的烂柿子，也敢上门退婚？要退婚，也是我高家退婚。高月，我知道你爱我如痴，这才因爱生恨。可就算这样，我也绝对不会娶你的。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娘，婚书给我，捡起来，滚出去！你。元儿，你不是从小就喜欢他，恨不得天天跟他屁股后面吗？今天怎么就……以前我们高家鼎盛之时，他们宋家上赶着求亲，如今新帝登基，权力更迭，定国公府没落，他们又不顾两家交情，迫不及待的退婚。这样的人，我才不嫁呢！娘，我想通了，女人当以事业为重。从今天开始，
我将以重塑高家100年荣光为己任。宋家这笔账，老夫自然会算。可你私结皇榜这事，老夫现在就要算。走，随我向陛下请罪。轻点儿，别拧坏了。就你还以重塑高家荣光为己任，别闯祸，别连累家人，你爹我就烧高香了。轻点，我能走。定国公这孙女儿，除了跟在宋家小子屁股后面转之外，什么也不会，还敢接皇榜。定国公府这次算是完了。微臣拜见陛下。还不跪下！拜见陛下。竟敢如此羞辱于我，我定要你获罪于朝堂。平身吧。启奏陛下，高月因误会臣与婉容，这才抢先一步私接皇榜，还请陛下恕罪。宋青州，你个又当又立的死渣男，明面是替我求情，实际却是给我扣藐视政权的帽子。朕不管缘由，接了皇榜，就得接受朕的考教。朕来问你，若是你亲手杀了仇人全家，看着仇家满地尸体，心头无比畅快之时，却发现屋内还有一个孩子，你当如何？臣女会说，记住我这张脸，下次见面，我就不会手下留情了。这个回答倒也彰显仁义。为了所谓的仁义，不斩草除根，令满门置于危险之中，简直愚蠢。然后我会转身离开，再猛然回头，大声一笑：“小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”然后手起刀落，一刀杀了他。那只是个手无寸铁的孩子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你简直是个毒妇！陛下，这样的冷血之人，一旦为官，必定为祸一方。沈庄院和宋公子所言极是。我大前男儿的刀，只斩敌寇，不杀老幼，连一个小孩都不放过，简直残暴。陛下，高月生性如此残暴，还请陛下责罚。朕为何要责罚？破路将军王忠，我爷爷的死对头啊！王老将军说的对，我的大刀确实不斩老幼，但我还有一把小刀啊。巧言如簧，也难掩你残暴本性。沈庄园高风亮节，但我高月只是一介弱女，做不到放过他，令家人在10几年的不安中度过。你怎知10几年后他会报仇？按陛下所设，那小男孩的爹当年要是懂得斩草要除根的道理，又哪来今日的灭门之祸？这是他爹教我的道理，所以我宁可愧疚一辈子，也不愿意担惊受怕一辈子。其实先前的转身再回头只是一句玩笑话，我会给他一些银子，再一把拍在他的肩膀上，然后似有玩味地说一句：我高月的大刀不斩老幼。我明面上放他离去，实则暗中窥探，看他是否投奔亲友或被人接走，然后顺藤摸瓜，一并除掉。有的人心眼不仅长在左边，还长在右边，所以还得左右两边各来2刀。陛下，高家100年将门，却生出这么一个阴险歹毒之女，还请陛下从重责罚。我只是在讲斩草除根的道理而已，你为什么这么害怕？难道你和我高家有仇，害怕被我斩草除根？高月，回来！陛下面前不得胡言。陛下，老臣以为高侍郎之女高月所言也不无道理，既是大仇，又何来老幼之分？你的回答，朕很满意。这第一个问题，只是朕的小小考验。想要在朕的身边做官，可没这么简单。还请陛下赐题。此题不仅高月可以回答，众爱卿皆可作答。若是叫朕满意，朕无有不允。谢陛下。你是江南贫瘠之地的县令，有一茶商看中一处荒山，想要承包种茶，但他要求必须开荒之后才肯承包。可官府库银空虚，百姓懒惰，开荒之事又迫在眉睫。朕已出题，谁来作答？陛下，此题不难，1倍工钱不行，那就2倍、3倍，重金之下，百姓必定响应。朕说过，
官府库银空虚，钱从何而来？官府无钱，百姓懒惰，如果不提高工钱，只怕无人响应。陛下，此题无解啊！偌大的国家，比这更难的政事比比皆是，难道就因为看似无解就不解决了？末将不敢。沈爱卿，你乃本朝第一位女状元，你来作答。微臣愚昧，还请圣上责罚。高月，你可有解？请容臣女想想。你接了朕的求贤榜，你可不要叫朕失望啊！陛下，臣女有办法，可如果想都不想就说出办法，岂不是显得我大前的第一才子和第一位女状元太过无能？这有仇必报的性子倒是不错，只希望你真是朕要找的人吧。高月，说出你的办法。简单，臣女的方法名为谢侯局，专治懒惰却贪婪之人。说的简单，看你有什么好计。我若是县令，我会先以3倍甚至5倍的价格雇几名百姓来开荒。本将军还以为是什么好计，原来就这。库银空虚，哪来的钱？人性贪婪，消极怠工，事倍功半啊！我还没说完，你们急什么？这么想表现？刚才陛下让你们说的时候，怎么全哑巴？你们3个今天的话有点多了。微臣有罪。说啊，你们说啊，还说不说了？百姓上山开荒之后，我会再巡一夜，在山上埋些金子。只要有人挖出金子，消息就会迅速扩散，然后就是越来越多的百姓去挖金子。要不了多久，整座荒山就都会被他们开荒成功。库银空虚，哪来这么多金子？就算开荒成功，也花销巨大，不算什么好计。朕说过，不许打扰。你们当朕的话是耳旁风吗？微臣有罪。我不仅可以一文不花，还可以大赚一笔。那些所谓的金子，并不是真金，而是金箔裹铜的假金。百姓挖走所有假金之后，荒山也全部开荒。到了那时候，我就布告全县，荒山是茶商承包，金子是茶商所有，必须归还。如果不还，就是非法占有他人财产罪，要坐牢1月，外加50大板。百姓即便知道是假金，也只有哑巴吃黄连。到了那个时候，我又会说，陛下念百姓不义，特法外施恩，只要罚银2两，就免于罪责。宋大才子，如果你是百姓，是愿意交2两罚银，还是挨打坐牢啊？50大板，不死也得废。我自然是砸锅卖铁，也愿交2两罚银。陛下，这头猪都知道怎么选择，百姓怎能不知我是不是一文不花还大赚一笔？不仅如此，百姓还得一边交钱，一边高呼皇恩浩荡。虽然成功开荒，也大赚一笔，可怎能待百姓如此歹毒？是啊，为官者当为百姓父母，虎毒还不食子呢。这高家丫头竟比老虎还毒。高月如此歹毒，还请陛下治罪。臣附议。臣附议。沈爱卿，据说你8岁作诗，12岁通读经义，文才惊人，如今又是状元及第，乃长安第一才女。你可有比高月更好的办法？臣暂时还没想到，还请陛下容臣再想想，微臣一定可以。那便是没有。你明明没有办法，还在这里嫌高月所献之计过于歹毒，怎么？你是欺朕年轻，还是觉得朕不知好赖？微臣不敢。微臣不敢。朕刚才出的题就是钱塘知府所奏。高月，你解决了一线难题，朕很满意。说说看，你要什么奖励？朕无有不允。那就先来几个大钱本土小奶狗吧。启禀陛下，临江城突发天灾，临江知府正在御书房求见。退场。我的奖励呢？我的小奶狗呢？怎么哪里的皇帝说无有不允都是泡影啊？进。父亲，朝堂之事，想必你已听说了吧？你有没有觉得月儿这丫头和以前不一样了？坐吧。她以前是在藏拙，你真以为我高天龙的亲孙女儿是个只会跟在男人屁股后头转的女人？她的计谋虽毒，但有奇效，也契合乱世当用重点的道理。这丫头连我都骗了。骗你还不简单，老子服你大半辈子，你却还只是个3品侍郎。你什么你？当今陛下用人不拘泥于男女之别，
月儿今后的成就一定比你强。行了，因为江宁天灾之事，陛下今晚必定召见你和宋家父子。切记，一定要带上月儿。上官，把奏书给他们看。陛下，临江和清水两地突发水灾，粮商趁机哄抬粮价，这是在发国难财呀！陛下，朝廷必须立刻发文赈灾救济，否则恐生事端啊！这就是朕深夜急召你们入宫的原因。如今国库空虚，拿不出多少银子来赈灾。朕要你们想办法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恢复粮价。沈婉容，你是我大前第一女状元，先帝很是欣赏你的治国策论，朕决定派你去赈灾济民。臣领旨。高月，你今天在朝堂上的表现，朕很满意，你也去。朕的手里有2道没有写你们名字的圣旨。一道去清水县当监察御史，总领赈灾事宜；一道去临江县当监察御史，总领赈灾事宜。你们谁去清水，谁去临江？去清水县，那边民风相对单纯，粮商好打压。爹说的对，选清水县。陛下，臣选择清水县。哼，谁都知道清水县处理起来更简单，你们还真会选啊！爹，他喜欢捡软柿子捏。我就明知偏有虎，偏向虎山行好了。你好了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你2人明早就出发。臣告退。臣告退。高月留下。今日朝会，朕说过要给你奖励，无有不允，朕不会食言。说吧，你要什么奖励？陛下，我要一个拥有8块腹肌的大前小奶狗。大前小奶狗，8块腹肌。高月，你觉得上官是不是这块料啊？谢陛下赏赐。高御史，本官是人不是狗。哼，好了，你回去准备吧。明天一早，上官与你同行。谢陛下，陛下，拜拜。朝朕摆个手，就算是拜拜了。上官，你认为这件差事，他们俩谁会办得更好？沈婉容乃当世才女，熟读史书策论，深谙治国之道。高月虽有些小聪明，但治国治世可不是小聪明就可以的。朕却不这么认为。可他高月到底是不是朕要找的人，还得看这件差事办得如何。你去盯着高月，随时密奏。还有，临江县的粮商根基稳固，不好对付，你务必保证他的安全。是，陛下。婉容，陛下派5名金甲禁军保护你，足以见得你才是陛下最看重的人。陛下之所以在朝堂上对他高月另眼相看，不过是看他爷爷高老国公的面上而已。婉容，你就别生气了。就送到这里吧，我一定不负皇恩，一定。拜见大统领！拜见大统领！拜见大统领！还聊呢？灾情就是命令，灾区的老百姓翘首以盼，你们却在这里手拉手。驾！你这就是典型的因爱生恨，你越是这样，我越讨厌你。
婉容，他就是见不得我对你好，你不用和他一般见识。只要把这趟差事办好，陛下一定更加看重你。陛下派5名禁军保护我，却派自己的贴身卫士为他驾车，那可是禁军统领2品大官啊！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把这差事办得比你出色。我一定要让陛下知道，他看走了眼。你不是故意的。朝廷派来的监察御史怎么还不到啊？大人，您别着急啊。粮价飞涨，前赵、韩、林4大粮商全部阳奉阴违，把粮价从40文一斗涨到100文一斗，百姓民不聊生，本官如何不急？来了来了，御史大人到了。他本官乃御前侍卫统领，奉旨随侍新任临江县监察御史。从今日起，临江县大小事务皆由高月高小姐做主。临江县知县上前拜见御史。下官渡江拜见御史大人，拜见上官大人。不必多礼，进去说吧。说说吧，临江县灾情如何？临江连日暴雨，导致江水倒灌，良田尽毁，百姓颗粒无收。而城内粮商则趁机哄抬粮价，短短10日，粮价已从40文一斗飙升到100文一斗。若非本官开放官仓，只怕粮价还会暴涨。本县有多少百姓？本县共有百姓103872户。这么清楚，还不错，是个好官。下官惭愧，能力有限，无法救民于水火，还请高大人奏请朝廷赈灾。朝廷也没多少余粮，陛下也为此发愁呢。再说了，我们也不能什么事儿都找朝廷啊。如果出事就找朝廷的话，那朝廷要你们这些当官的干什么？大人，可有良策？有啊。这第一步就是把官仓关掉。大人何故打趣下官？眼下开放官仓，粮价还难以遏制。一旦关仓，粮价必定暴涨，百姓如何能买得起啊？杜大人，本官不是来跟你解释的，这是命令，必须执行。还有，请4大粮商到府衙一叙，就在今晚。草民拜见高大人。好歹也是一方富商，怎么穿得如此落魄？哼！那是因为……行了，本官不想看你们表演。本官只说一句话：本官要你们把粮价抬高到150文一斗，只许高，不许低。谁敢少一个子儿，本官就宰了谁。什么？150文一斗？谁让你插话的？给我闭嘴！你也不许说话。大人，您说的是真的？大人莫不是拿我等看耍吧？本官虽是女子，却是陛下亲封的钦差御史，怎会言而无信？本官再强调一遍，谁敢把粮价定在150文一斗以下，本官就杀他全家。好，就按御史大人的吩咐办。对了，
这县衙年久失修，临江的河堤也早已破旧不堪。本官让你们赚这么多，总得给本官分运一些，补贴公用吧。高大人所言极是，我林家愿出3万两，全力支持县衙修缮与河堤加固。我钱家也出3万两，我赵家愿出2万两，我韩家也出2万两。好，那本官就先替县衙上下官吏以及河堤两岸的百姓谢过4位家主了。废话少说，回去准备银两吧。明天一早，若让本官看到哪家粮店敢卖低价，本官就亲自去你们家里索命。高大人，万万不可呀！150文1斗的粮价，百姓们根本活不起呀！100文1斗，百姓就活得下去了？既然都是活不起，那便没什么区别。你只需记住一点：7日之内，若粮价不能恢复到灾前水平，本官就把你杜大人还有你上官大人一起吊死在城头示众。我为什么不是把你自己吊死在城头？本小姐的命金贵着呢。本官乏了，绿萝，扶我回房休息。是，小姐。上官大人，此事非同小可，还请您速速向陛下奏明此事啊！临行之前，陛下有令，本官只负责保护高大人的安全，临江县大小事务皆由高大人全权处置，本官不便干涉。你怎能如此不管不顾？来人啊！杜大人，那位高大人到底说了什么，让您如此动气？什么高大人，分明就是个胡作非为的官家大小姐！取我笔墨来，本官要连夜拟写奏书，800里加急弹劾此僚。报！启禀陛下，临阳县知县杜江800里加急奏报。呈上来。大胆！这个高月太让朕失望了，他竟敢与粮商勾结，将粮价抬高到150文1斗，简直无法无天。不对，虽然满朝文武都说高月计谋狠辣，但也绝非庸才。他这么做，难道是另有深意？报！启禀陛下，上官统领密奏。启奏陛下，高月虽向临江4大粮商索贿，又令其抬高粮价，但依臣愚见，高月此举必有深意，请陛下宽限他7日时间，看其能否将粮价降至灾前水平，再做定论。好，朕便信他一次，给他7日时间。进。爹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老夫知道，不就是月儿在临江抬高粮价，还公然向粮商索贿吗？爹，您怎么知道这事儿的？老夫虽已卸任朝堂，但终究还是大前的定国公。老夫想知道的是，难道还需要你来传达？要是什么事儿都等你禀报，黄花菜都凉透了。哼！既然您早就知道了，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呀？着急有什么用？老夫相信自己的亲孙女儿，绝不会胡作非为。就算她这件差事办得不好，老夫拼上这一身功劳，也能保她周全。不是老夫说你，你这爹是怎么当的？连自己的女儿都信不过。行了，下去吧，老夫看你就心烦。
爹，是不是婉容从清水县传回来什么好消息了？不是婉容，是高月那边传来了坏消息。不过对我们宋家来说，这就是天大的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高月到了临江之后，不仅向当地粮商索贿，还命令他们把粮价抬高到150文一斗。你说，这对我们来说算不算绝好的消息？还好我退婚退得早，我就说他无才无德，果然没说错。婉容那边已经把清水县的粮价压低到82文一斗，甚至还有信心再降一些。等婉容回朝复命，陛下必定会明白，婉容才是真正的大前第一才女。你务必把婉容娶回宋家，有了她的相助，我们宋家崛起就指日可待了。爹，您放心，她迟早都是我的人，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对了，爹，要不要把临江城的消息告诉婉容，让她也高兴高兴？放心，爹早就安排好了。沈大人，临江县的百姓这下可惨了。哦，为何这么说？宋大人那边传来消息，高月到任临江之后，竟然公然向粮商索贿，还伙同他们将粮价抬高到150文一斗。临江的百姓哪承受得起呀？能不惨吗？他们皆是我大前子民，民生疾苦，怎可幸灾乐祸？沈大人教训的是，下官失言了。只能说临江百姓命苦，遇上了这样一个心狠手辣的毒妇。等本官回朝复命之后，再亲自去临江，替他收拾这烂摊子吧。沈大人高风亮节，心怀百姓，不愧是我大前第一才女。你去告诉清水县的粮商，粮价再降8文，他们以45文一斗收购，74文一斗出售，依旧有不小的利润。若是不给本官这个面子，本官便以哄抬粮价之罪拿他们问罪。是，下官这就去办。高月，你这种无才无德的毒妇也配跟我争？宋清州是我的，陛下的青睐也是我的，你什么也得不到。高大人，不好了！城外百姓怨声载道，全都在骂您呐。高大人，都这时候了，您怎么还能笑得出口？意料之中，小场面，不慌。对了，杜大人，临江县最高的地方是哪里？高大人，眼下百姓怨声载道，您还有心思去欣赏风景？当然有。凭什么不是沈状元来我们临江，偏偏是这个高毒妇来祸害我们？陛下呀，陛下，你这是看走眼了呀！姓高的，你这般祸害百姓，就不怕遭天打雷劈得报应吗？你特意带我们上来，就是为了听这些百姓骂你？这些刁民懂什么？他们根本不懂我家小姐的良苦用心，我懒得和他们计较。你们看那里，你故意抬高粮价，是为了吸引外地粮商前来。看来我向陛下求请宽限他7日的决策，并没有做错。你这人虽然冷冰冰的，但却不傻，别老是一张冰块脸，给本官笑一个。本官乃2品禁军统领，职责是护卫陛下与大人安全，并非供人取乐的男花魁。没劲。绿萝，我们走。是小姐。啊，还不错哦，毕竟是小姐的御赐小奶狗，自然不能差了。高大人啊，你怎么还有心思在这里欣赏武刀呢？上官大人，下官没惹您吧？给本官记住，本官武刀是陈练，不是供人消遣心神。下官口误，还请上官大人恕罪。倒是一匹脱缰的傲娇小野马，有点意思。
高大人，都这时候了，您就别光顾着欣赏点评上官大人了。身为朝廷命官，行事却如此慌张，一点都不稳妥，连我爹都比不上。难怪你40、50岁了，还只是个7品知县。我要是你爹，我非打死你这个目无尊长的逆女不可。高大人，眼下外地粮商疯狂涌入临江，运河都给堵得水泄不通了。下官知道了，您命令本县4大粮商将粮价抬高到150文一斗，就是为了吸引外地粮商前来，想让他们互相竞价杀价，从而压低粮价。哼，可你也太天真了。商人逐利，在巨大的利益面前，他们比谁都团结，根本不可能互相杀价。本官从来就没想过要他们让利，本官只想让他们进来，仅此而已。传本钦差命令，所有涌入临江的粮商，只许进，不许出，违令者立斩不饶。另外，即刻开放官仓，对外出售，标价110文一斗。你是想让百姓都来官仓买粮，以此迫使粮商降价？110文一斗，百姓能买得起的终究是少数。我这么做是为了让4大粮商和外地粮商派人乔装成百姓来官仓抢购粮食。可高大人，官仓的存粮本就不多，根本经不起这样的抢购啊！你今晚就派人用空粮袋去城外挖泥沙，装满后封好，白天则在官道上安排人手，装作朝廷的赈灾粮，源源不断运进县衙的样子，务必做得逼真。然后你再用之前从4大粮商那里收来的银两，去他们的粮店买粮食，再以90文一斗的价格在官仓对外出售。高大人高见，杜某万分佩服。杜某为之前的不敬与质疑，向高大人赔罪。我就不信了，他们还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粮食全部烂在这临江城里。看来这高月还真是陛下一直在找的那个人。完了！杜大人，你又怎么了？高大人，昨天粮价不是又飙升到180文一斗了吗？而且我见真的有人进县衙修缮，就再次向陛下上书参奏了您，而且用词还很是激烈。杜大人，您怎么这么冲动？您就不能多相信我家小姐一点吗？这算不上什么大事，本官稍后写一封密奏呈给陛下，便可将此事解释清楚。不用，就让宋家那对渣男父子把沈婉容那个绿茶捧上天去吧。哼，我要他们摔得粉身碎骨。都排好队。老板，我们还要继续降价吗？再降下去，我们就要亏本了。不对呀，之前不是说临江官仓的粮食库存不多了吗？怎么我们这几日越去抢购，官仓的粮食就越多呢？老板，这几日我每天都能看到粮队从京城方向过来，一车车粮食源源不断的运进县衙，看着不像是假的。坏了，这是朝廷的救济粮到了，快赶紧降价，标75文一斗，一定要比官仓便宜。林老，那些外地粮商根本不听我们招呼，现在已经把粮价降到45文一斗了。何止啊，甚至还有些外地粮商标价43文一斗，照这个势头下去，极有可能降到灾前的40文一斗啊！我们的粮食再卖不出去，就要全部烂在手里了。林老，您一直是我们4大家的主心骨，事到如今，您赶紧拿个主意，救救我们啊！这个高月实在是太狠毒了。他先是引诱我们抬高粮价，借此吸引外地粮商蜂拥而来，然后再关门打狗，断我们的后路，简直就是个毒妇。林老，话可不能这么说，我们可不是狗啊！你，林老，你怎么样？事到如今，我们4大家必须团结一心，绝对不能降价出售。那些外地粮商的存粮有限，等他们把存粮抛售一空，等朝廷的救济粮也卖完之后，这临江县的粮价终究还是我们说了算。林兄，那我们就先行告辞了。来人，老爷，你有何吩咐？你立刻去通知林家所有粮店，
把粮价直接降到38文一斗，全部抛售。老爷，万万不可啊！我们的陈粮收购价都要45文一斗，水灾后从外地紧急采购的粮食成本更是高达60文一斗，降到38文，我们就亏大了。亏一半，总比让粮食全部烂在手里血本无归好。废话少说，快去办！多保重啊，告辞。快去县衙！高大人，饶命啊！高大人，求您饶命啊！高大人，高大人，求您饶了我钱家吧！求您开恩啊！哟，钱家主，这次倒是穿的老实。高大人恕罪，之前是钱某有眼不识泰山，也是被林家主那老贼蒙蔽，一时糊涂，才跟着他一起蒙蔽大人。求您大人有大量，放过小人吧。30文一斗，想要本官不找你钱家算账也行。你带头把粮价降到30文一斗，带动所有粮商跟进。啊，30文一斗，这比灾前的40文一斗还要便宜啊！高大人，您这是要我钱家的命啊！高大人，饶命啊！求您高抬贵手，再涨几文吧。谷贱伤农的道理，本官自然明白。眼下不过是灾后重建，需要一个过渡过程，等百姓恢复生产，日子不再困难。县衙一纸文书，自然会把粮价恢复到40文一斗的正常水平。怎么，钱家主不愿意为临江的百姓奉献这么一点点？这哪里是一点点，这分明是要剥我钱家一层皮呀！可转念一想，剥一层皮也总比因发国难财被下狱杀头好。草民愿意。我有眼不识泰山啊！之前竟然骂高大人是毒妇，我有罪，我该打，我该打！高大人确实狠，可他的狠全用在了那些发国难财的奸商身上，对我们百姓却是实打实的好啊！陛下，你慧眼识英雄啊！高大小姐一心为民，是我们大钱的真国士，是我们百姓的救星啊！下官渡江，带临江县全体百姓叩谢高大人救命之恩。杜大人请起，不必多礼。本官看得出来，杜大人也是个好官。之前都是误会，我不怪你。下官虽然不如高大人聪慧多才，但往后必定以大人为榜样，一心为民，绝不辜负百姓与陛下的信任。临江的事差不多了，收拾东西，我们回长安。高大人，你没事吧？这才对嘛！我的御赐小奶狗总算是进入状态了。你休要胡言！真是不经夸，扫兴。绿萝，我们走。好的，小姐。以前看他这般跳脱不羁，怎么看怎么不顺眼，现在却是怎么看怎么顺眼。高大人，请。这是你们安排的？绝对不是我们安排的，是百姓得知高大人今早要回长安，自发前来送行的。高大人，百姓们为了能见您一面，有的天不亮就来这里等候了，您还是和他们说几句话吧。好啊，我这就把他们赶走，免得挡了我的路。赶走？
你们好好想想，当初是怎么骂本小姐的？一个个恨不得把我地下的祖宗都挖出来骂。现在倒好，又堵在这里拦我的路，想求我原谅，你们好意思吗？高大人，我们知错了，是我们有眼无珠，错怪了您，求您原谅我们吧。高大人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就原谅我们这些糊涂蛋吧。高大人，您要是不原谅我们，我们就一直跪在这里，绝不起来。怎么，这是想道德绑架我？少来这套！我可不像那些讲究大人有大量的男子汉，你们爱起来不起来，与我无关。我之所以帮你们降低粮价、整顿粮食，不过是奉了陛下之命，尽我钦差御史的本分。我可不是为了你们这群不分青红皂白，还没见成效就天天骂我的刁民。不过我提醒你们一句，县衙修缮和堤坝加固的活计，名额有限，要是去晚了，没抢到活计，那可就要饿到来年丰收了。别想着朝廷会一直白养你。高大人，您竟然还偷偷为我们安排了活计，让我们能自食其力。天哪，我以前还把您骂得那么难听，我有罪，我真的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小妹妹，告诉姐姐，你以前骂过我没有啊？没有，我妈说姐姐是好人，不让我骂姐姐。你娘不错，你也很乖。黎罗，把我临走前我娘给我的那些糖果拿一些给这小妹妹。是，小姐。上官大人，等等。杜大人还有何事？这是什么？这是送给高大人的礼物。杜大人可知，朝中早已有人觊觎高大人，见不得他立下功劳，得到陛下信任。你这般明目张胆准备礼物，岂不是给人留下把柄？上官大人放心，这只是一件普通的女款披风，不值什么钱，还请上官大人一定收下，带回长安。关键时刻，或许能为高大人在朝堂之上遮一点风，挡一点雨。上官俊，你急什么急？赶着回去投胎嘛！高大人，杜大人第二次参奏你的加急奏诏，恐怕早已送到陛下手中，甚至消息也已传到了宋家父子的耳朵里。若是让沈婉容抢了先，他必定会联合宋家父子还有王忠等人，一同在陛下面前施压，对你不利。停下！你给我停下！你就一点都不着急吗？不着急，我们正好一边走马一边观花，好好歇歇。高大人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关乎你的名声乃至性命，岂能如此而行？急什么？让子弹再飞一会儿吧。子弹？什么是子弹？跟你说了你也不懂，懒得和你解释，你听我的就行。你给我记住了，在没踏进长安城门之前，你依然是我的御赐小奶狗，依然得听我这个钦差御史的吩咐。不对，不管什么时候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御赐小奶狗。你随你。小姐，这样慢下来确实不颠了，可我们回去晚了，真的没关系吗？怕什么？反正是公费出差，难得出来一趟，我们必须吃遍沿途美食，看遍沿途风景，养足精神，再回去收拾那些渣男和绿茶。小姐，你说的绿茶指的是人吗？哼，是人也不是人吧。沈状元真是厉害，短短7日时间就将清水县的粮价从100文一斗降至74文一斗，真是大才呀！而且沈状元全程没动用什么强硬手段，既稳住了粮食，又没失了朝廷脸面，不愧是我大前第一女状元。张大人过誉了，刘大人也过誉了，这都是下官分内之事，不值一提。高月，这一次我看你还怎么和我争！我要让你彻底跌进泥潭，永无翻身之日。陛下驾到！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
启奏陛下，御史高岳到任临江后，公然向当地粮商索贿，勾结粮商哄抬粮价，致使临江百姓民不聊生，怨声载道，还请陛下明鉴，严惩高岳。高岳，7日期限已然过去，你却迟迟未归，还闹出这般事端，真是太让朕失望了。众爱卿平身。谢陛下。启奏陛下，沈庄远奉旨前往清水县赈灾，仅用7日时间，便将当地粮价从100文一斗降至74文一斗，更不负陛下重托。老夫送礼，斗胆请陛下封赏监察御史沈婉农，以表彰其功绩。陛下，商人重利，趁灾荒发国难财，本是常事，难以管控。但沈状元仅凭一己之力，7日之内便稳定清水县粮食，安抚百姓，此等才干与手段，令人叹服。末将也斗胆请陛下立沈状元为天下官员典范，号召各地官员向其学习。臣附议。高岳呀，高岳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怎么还不回长安？再晚就来不及了。高岳到底有什么好的？陛下为何始终对他念念不忘？我才是那个配站在陛下身边，附着陛下的人啊！陛下，清水县与临江县相距不过几十里地，沈状元已然办完差事，如期回朝复命。想来高岳也应该快回来了吧？其实，高岳的消息，昨晚就已经传到宫里了。高岳在临江县不仅勾结粮商，恶意抬高粮价，把临江百姓逼得民不聊生，苦不堪言，更敢在光天化日之下公然索贿，毫无顾忌。王忠，你放屁！高大人，朝堂之上怎可口出污言秽语，成何体统？王将军身为3品大将，常年带兵，其麾下军使过境临江县有所见闻，又有何稀奇？高岳本就无才无德，行事更是鲁莽任性，不计后果。先前不过是误会我与沈状元有所牵扯，便敢私揭皇宝，还有什么事是他做不出？正如宋公子所言，清水县临江县相距不过几十里地，高小姐在临江的所作所为，臣其实早有耳闻。只是臣与高小姐正处于公平竞争之中，不便主动提及，以免落人口实。陛下，诸位大臣所言皆只是听闻，并无半句实证。臣以为，不如等高岳姑娘与上官统领回宫之后，当面对质，再做决断也不迟。陛下，臣知道您老与高老国公似有交情，私交甚厚，可也不能这般不分青红皂白，一味偏帮高家吧？臣一个人听说，可以说是道听途说，不足为信。可如今这么多大臣都有所听闻，难道天下人都是瞎子，都是聋子，都在故意污蔑高岳不成？高岳，你要是再不回来，朕也帮不了你。定国公高天龙到！老臣高天龙拜见陛下。高老爱卿免礼。臣记得高老国公3年前便已卸任，今日披甲上朝，是来向新帝示威吗？老夫自幼追随太祖南征北战，这身麒麟甲乃太祖亲赐，你说老夫穿它是向他的子孙示威？你见本国公不该自称末将吗？是，末将见过高老国公。根据本朝礼制，卸任勋贵未经召见，不得入朝。礼部尚书，若你非要讲理智，本国公便请出太祖所赐刻有如朕亲临，可先斩后奏的大刀，与你理论。下官不敢，下官知错。高岳有个好爷爷又怎样？在陛下面前比的是才华。想必高老国公前来，只是为了拖延时间。好，朕便再多给你几日时间。高老国公，你今日来朝，是为高岳求情？启奏陛下，臣不为孙女求情。若他真负皇恩，理当严惩。但他人还未到，便遭恶意中伤，老臣绝不答应。老臣愿拼这一身功绩，求陛下再宽限3日。老国公乃3朝元老，开国元勋，素来不向朝廷开口，朕这就准你所请，再宽限3日。老臣谢陛下隆恩。监察御史高苑，禁军统领上官俊求见。快宣！
臣。爷爷，好帅啊！简直帅得我想当场为您吟诗一首。您这是要出山当元帅吗？要打谁，我给您当军师，保证把对面元帅坑得哭着来求您。短短7日，临江知县2次加急告状，你回京之后，眼里竟只有你爷爷，半分没有朕。还不给陛下行礼？拜见陛下。朕让你起来了吗？跪下！肯定是看了杜江的奏报，又听了这些渣男绿茶的挑唆，跪就跪。待会儿我就让你求着我起来。好，天子一怒不得了。高月，你当真以为朕不敢杀你？高月，不许对陛下无礼！小女年幼无知，不懂规矩，还请陛下恕罪。都敢勾结粮商，搜刮民财了，还敢说年幼，分明是心术不正。我就说嘛，她本就是个无才无德、不知天高地厚的女人。你们，高月，你自己找死！就算有你爷爷在，也救不了你。陛下，臣有话要说。说。启奏陛下，自高大人抵达临江之日起，仅用7日时间，便将当地粮价稳稳压制30文1斗。既然如此，那临江知县杜江为何要2次加急参奏高月，说他勾结粮商搜刮民财？什么？陛下早就收到临江知县的加急参奏了，那陛下为何？陛下早就收到他在临江乱来的消息了，可他不仅没有治罪，还一直在朝堂上替他拖延时间，一直维护他，凭什么？原来你不仅没有听信杜江的一面之词，还故意在朝堂上帮我拖延时间啊！你继续说，这粮价到底是怎么在7日之内压下来的？其中细节一一奏来。正如先前传闻所说，高大人刚到临江，便故意要求本地粮商抬高粮价，实则是为了制造粮价虚高的假象，吸引周边各地的粮商纷纷涌入临江。待外地粮商尽数涌入之后，高大人便下令封锁临江城门，同时开放官仓，以低价抛售粮食。外地粮商为了避免粮食腐烂、血本无归，只能竞相降价。然后，本地粮商见外地粮商降价，担心自己的粮食卖不出去，也只能跟着降价，以此抢占市场。好计，真是好计呀！别跪着了，起来说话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这不对呀！臣记得，早在高月前往临江之前，临江官仓就已经奉命放粮赈灾，库存早已空虚，哪有那么多粮食能逼得众多粮商纷纷降价？是啊，宋大人说的对，临江官仓早已无粮可放，哪来这么多粮食支撑这般计策？说不通，这实在说不通啊！高大人这计策根本无从谈起。上官统领，还不为诸位大臣答疑解惑？首先，高大人连夜命人用粮袋状填满泥沙，待到白日便装作朝廷运粮队，在临江县衙门口公开卸货，故意制造官粮充足的假象。其次，我们每一次下调官粮价格，放出的官粮大多被粮商抢购一空，而高大人则用卖粮所得的钱收购粮商们再次降价后抛售的粮食，循环往复。原来如此，竟是这般妙计。这便是民间所说的空手套白狼啊！4两拨千斤，妙不可言。老高，不愧是你的亲孙女儿，竟能把行军打仗的兵法活用到商战之上，厉害！许相过誉了。别跪着了，起来说话。不急，还有人没发难呢。陛下，30文1斗的粮价远低于市场价40文1斗。虽说此举有利于安抚灾民、稳定民心，可长久这般下去，粮价过低，农户无利可图，日后便无人愿意种地了呀。王将军，
古奸商农的道理，高大人怎会不知？他此举只是为了暂用奸商之财，扶持灾民渡过难关而已。待到来年秋收，粮食丰收，朝廷只需一纸文书，恢复正常粮价，一切便可恢复如初。那他在临江公然索贿呢？高大人在临江所收的银两，1文钱都没有揣进自己的衣兜，而是全部用来修缮临江县衙的破损房屋，以及加固濒临决堤的河堤。陛下，返程途中，臣也曾问过高大人，为何不直接将这笔银两用来赈济灾民，反而要耗费心力修缮县衙？高大人说，不能让灾民长期依赖朝廷赈济，不劳而获，要让他们靠自己的双手赚钱生活，用劳作换取粮食与银两，这便是所谓的以工代赈。好一个以工代赈，既解了当下的灾民之困，又能让百姓自食其力。高爱卿，你果然没让朕失望，看来宋公子所言不实啊。高爱卿并非胡乱接朕的皇榜。高爱卿，快平身，接受朕的封赏。不急，陛下，臣还有一笔账没和陛下算呢。还敢找陛下算账？高月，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今日就算有你爷爷护着，你也难逃责罚。陛下，高月此举大逆不道，对陛下大不敬，目无君上，还请陛下严惩，以正朝纲。高月，你仗着赈灾有功，便敢如此放肆，公然对陛下不敬，简直罪大恶极，罪该万死！陛下，小女年幼无知，不懂君臣礼数，一时糊涂才口出狂言，还请陛下念在她赈灾有功，饶她一次。高月，你好大的胆子，还不速速向陛下认罪求饶！高老国公，太祖高皇帝临终前曾赐你对大前后世君王免贵之权，先皇尚且不敢抗旨，朕怎敢有违？况且朕也想知道，高爱卿要和朕算什么账？月儿，爷爷应该相信你，就像相信你在临江赈灾绝不会胡来一样，相信你自有分寸。可你又怎能当着满朝文武的面公然说要找陛下算账？这可是大不敬之罪呀！接下来，朕要和高月算账，你们谁敢多说一个字，死！我就不信了，你这般放肆，今日还能活着走出这皇宫大殿？高月，现在殿内只有你我2人可以说话，说说看，你要和朕算什么账？谢陛下。你说，挺帅的嘛！我想什么呢？现在不是欣赏美男的时候，我得让他明白，混得再好，地位再高，也要懂得低头。敢问陛下，臣公奉旨回朝面见陛下，是否应当先行跪拜问安？不错。那我再次请问陛下，若臣公并无过错，身为皇帝，是否应当让臣公平身，不可无故折辱？这个高月闹了这么久，原来是要和朕算无辜让他长跪的这笔账。你说的不错，可你就没有错了吗？临江知县2次动用800里加急参奏于你，指控你勾结粮商搜刮民财。要不是朕对你仍然抱有期待，念你或有隐情，朕早就一道圣旨赐死你了。果然，哪里的皇帝都一样，明明理亏，却偏偏知错不认错。不过，我今天非要让你认下这个错不可。古语有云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陛下既然派我前往临江赈灾，且说好以7日为限，就应当安心等待7日，看最终结果再做定论。可陛下仅凭临江知县的一面之词，便心生怀疑，这难道不是怀疑自己的眼光？说的直白一点，就是陛下对自己不够自信。我还没说完呢，陛下最终没有下旨赐死我，仅凭这一点，就说明陛下还不算昏君，还能明辨是非，留有分寸。陛下能忍到这个时候，也算是奇迹了。可你高月再能言善辩，也绝对不能再创奇迹。还好我当初果断退婚，不然娶了这么一个目无君上的女人，岂不是要连累我宋家？陛下竟然能忍他到这个地步，凭什么？他不过是仗着有几分小聪明，凭什么能得到陛下的这般纵容？完了，月儿这是真的把陛下惹急了。有点意思，这般直言不讳，步步紧逼，倒是有几分置之死地而后生的意思。
臣在这里先拜谢陛下，没有仅凭临江知县的一面之词，便赐死臣。好了，我们继续算账。你还要算什么账？算账就得一笔一笔算清楚。陛下没有仅凭参奏就杀我，我刚才拜谢皇恩，就算是平了这第一笔账，接下来就该算第二笔账，难道不是吗？你有点意思，竟敢这么跟朕叫板，今天朕就陪你算到底。你继续说。陛下既然已经决定为我压下临江知县的参奏，就等于决定要等我回京再说。可陛下却因为听了那些不仅眼瞎耳聋还心黑的人对我的恶意污蔑，就不分青红皂白让我长跪不起，而且还一脸凶相，仿佛我真的犯了十恶不赦的大罪一样。这难道不是无故折辱臣功？他说谁有眼瞎耳聋还心黑？我还就不信了，陛下能当众给你道歉。陛下，您就算信不过我高月，难道还信不过一直陪在我身边见证全程的上官统领吗？您为什么就不能多等片刻，等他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说完再下决断呢？这不好，陛下不会真的要当众给他道歉吧？陛下，临行之前，临江百姓感为高大人赈灾之恩，不仅自发前往城门口相送，还特意为高大人准备了一件大礼。什么礼物？送我礼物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这是万民披风。陛下，临江百姓说，高大人刚到任之时，他们因看不透高大人抬高粮价的用意，曾对大人多加谩骂。后来，他们得知了大人的良苦用意，他们害怕这些言论传到京城，对高大人不利，便在大人临行前夜连夜赶制了这件披风。他们希望这件披风能为高大人遮蔽朝堂风雨。看来这高侍郎之女并不像传闻那般无才无德啊。毕竟是高老国公的孙女，高侍郎的女儿，出身将门世家，怎么会真的无才无德？他以前难道是为了藏拙？应该是了。这件有上官统领亲自作保，承载着临江百姓心意的万民披风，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看来你就是朕一直在找的人。皇帝竟然亲自拉他起来，这哪里是创造奇迹，这分明是创造了天大的奇迹啊！他为了让我回心转意，竟误打误撞地创下这等奇迹。陛下不仅不治他的大不敬之罪，还要亲自拉他起身，凭什么？他不过是运气好，凭什么能得到陛下这等青睐？陛下已经让步至此，说是他敢拒绝陛下的好意，必定会惹恼陛下。高大人，朕已经亲自下来拉你了，你还要端着架子不肯起身吗？你虽然嘴上不肯低头认错，但你主动走下龙椅，脚下的土地已经和我齐平了。这么看来，你不仅长得帅，还有点可爱哦。陛下，低头，皇冠会掉吗？什么意思？你猜？陛下竟然亲手拉他起来，甚至还和他那般亲近，他凭什么呀？高月，我万万没想到，你为了引起我的关注，竟然敢冒险调戏陛下。可即便你做到如此地步，我也绝不会喜欢你。陛下对高月的态度，可不仅仅只是欣赏人才那么简单，这般纵容，怕是对宋家不利呀。陛下这是什么意思？一会儿拉他起来，一会儿又甩脸子，我怎么看不懂呢？破卢将军，你也就只会带兵去破奴了。嘿，你个！
诸位，临江清水2县的赈灾现已结束。沈爱卿前往清水县赈灾，用7日时间将当地粮价从100文1斗降至74文1斗，也算不负阵望，不愧状元之名。可高爱卿不仅将粮价降至30文1斗，解百姓燃眉之急，还用以工代赈之法，让灾民靠自己的双手谋生，真正做到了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，朕心甚慰。朕决定封高侍郎之女高月为中书舍人。高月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朕的贴身谋士，随朕左右，为朕分忧。陛下，臣可以拒绝中书舍人这个位置吗？为何？启奏陛下，臣精通商道，想去户部为陛下分忧。户部侍郎高峰之女高月赈灾有功，现封为户部员外郎，仍保留监察御史之职。谢陛下。大前状元沈婉容聪慧过人，朕封你为中书舍人，随朕左右草拟文书，出谋划策。婉容，快谢恩啊！臣沈婉容谢陛下隆恩。退朝。这高冷帝王也有变收起小媳妇的时候，还别说，怪可爱的。给皇帝当小蜜的好事，让给你了，不用谢哦。他不要的，才施舍给我，我就这么轻贱吗？迟早有一天，我要让陛下为了我，把你狠狠踩进泥潭里。如果他是个男人，朕一定杀了他。因为她是女子，所以你想纳了她，有何不可吗？陛下，臣以为您与高大人不合适。上官俊，不会说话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多话。义女，这是你应该享受的荣耀，有什么好怕的？大小姐请。我的好女儿可算出息了，以后在那些贵妇的茶话会上，我终于能扬眉吐气，好好炫耀我的女儿了。这个欢迎仪式是特意安排的，可母亲脸上的扬眉吐气，爷爷和父亲眼底的骄傲，还有下人们眼里的尊敬，却都不是演出来的。这也足以见得，从前的那个高月，真就是一个让家人蒙羞，只会追着男人跑的花痴恋爱脑。我高家向来赏罚分明。高月，你此次临江赈灾立功，在朝堂之上为高家扬眉吐气，让我高家上下从此都能昂首挺胸的出门，所以刚才的礼遇是你应得的。然后呢？可你这个逆女，明明有这般本事，这些年却净干些荒唐事儿，你害得我高家颜面尽失，就连府里的下人出门见到别家的下人都得低着头走路。今天你要是不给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就请你趴在这凳子上受罚吧。看得出来，爷爷和母亲都没想真的收拾我，只是想借着今天之事让我给个合理的解释。也就只有你这个老登一门心思要跟我算旧账，真想给我来个所谓的赏罚分明。义女，事到如今，你还不打算解释吗？爹，女儿之所以这些年一直藏住，只是为了保护咱们高家呀。哼，你觉得这种鬼话我会信？爷爷，您并非皇室，可您手中的兵权却比荣亲王还要多。先帝在世时，虽然表面上遵照太祖高皇帝的旨意，对您礼遇有加，可心底里却对您多有忌惮。你说的不错，
如果不是先帝对我心存忌惮，你爹身为武将之后，也不至于拥有一身武艺，却被先帝当作文官来用。所以我不能表现出半点才华，只能让先帝认为定国公府的唯一孙女儿是个毫无希望的蠢材。唯有这样，先帝才不会有拉我们全家给他陪葬的心思。这个理由说得过去，但还不够。按理说，先帝暴毙，新帝登基，根基未稳，正是急需有才之士辅佐，成为天子近臣的时候。你为什么不在那个时候就袒露才华，为高家谋得更好的前程？父亲大人，您可曾听说过有一门名叫以彼之道还施彼身的功夫？世上还有这样的功夫？你过来！原来是你害玉儿在新帝登基的关键时候，连才华都不敢展示。是你让我在一众贵妇面前这么久都抬不起头，该打，该打！逆子，你还有脸叫玉儿逆女？爹，不是这样的。您今日亲眼所见，他连陛下的赐封都敢拒绝，哪里胆小，哪里怯懦了呀？逆子，还敢顶嘴！哎呀，你个逆女，你是真的心狠手毒，你连亲爹都算计啊！爹，这就叫做以彼之道还施彼身。我明明是为了保护高家才故意藏拙，爹却真的以为我不争气，每天不是追着我骂，就是追着我打。就宋庆州来退婚那一次，我不也是为了躲爹的打骂才爬上房的吗？娘也都看到了，我不过是接了个皇榜，爹就气得要劈死我。我哪里敢在陛下登基之初就贸然展露才华，只怕我还没来得及展露半分才华，刚说一句我有才，爹就得一巴掌把我打飞了。爷爷，爹年纪也不小了，下手轻点，可别真把他打坏了。瞧瞧，月儿还知道为你求情，多懂事的女儿！看在月儿的面子上，老子今天就饶了你这一次。爷爷，那我回房了。月儿，荣亲王向来将我定国公府视为眼中钉、肉中刺，你可有应对之法？我有一计，可让荣亲王一家满门抄斩。把这逆子扶下去歇息。今日月儿说的话，就当从没听过。不是，爹，您还真信他呀？就算陛下和荣亲王有矛盾，那也是陛下的亲叔叔。住口！下去。月儿，跟爷爷走。爷爷，喝茶。茶随时都能喝，不急。若是换做以前，爷爷也和你爹一样，断然不会相信你有本事能让荣亲王一家满门抄斩。爷爷的意思是，现在相信我啦？相信，但爷爷也想知道，你为何这么恨荣亲王？爷爷清楚，你的计谋虽狠，却从不无故害人，必定是荣亲王哪里招惹了你。爷爷，我当初之所以抢着去接皇榜，其实是荣亲王之子武成故意告诉我，宋清州要陪着沈婉容去接皇榜。武成以为我只是一个只会追着宋清州跑的花痴女，觉得只要我敢接皇榜，必定会惹得龙颜大怒。到了那时候，老夫就只能上殿为你求情，用手中的兵权换你平安。可他哪里能想到，我之前的一切全都是装出来的。既然他先不仁，那就怪不得我们不义。月儿，你放手去做，爷爷全力支持你。爷爷，现在可以喝茶了吗？好，喝茶。爷爷亲自给我的宝贝孙女儿斟茶。谢谢爷爷。
进。爹，陛下急召我和月儿进宫。你爷爷和你说了什么？爷爷不是特意叮嘱过，让你别多问吗？你，既然你爷爷都相信你，那爹就不问了。你放手去做，爹也全力支持你。这就是刻进骨子里的肌肉记忆。其实也不能完全怪这个便宜老爹，我要是他，生出这么一个整天只知道追着男人跑的花痴傻女，只怕打得比他更狠。月儿，爹以前误会你，委屈你了，就当你爷爷替你报了仇，咱俩之间扯平了好吗？爹，要是早这么叫我一声月儿，这顿打你根本不用挨。其实王忠之前处处针对你，背后也有荣亲王的影子。如今我们定国公府和荣亲王府早已是水火不容，势不两立。只要你真能解决掉这个麻烦，爹就算被你爷爷打死也心甘情愿。爹，你就把心放肚子里吧，我说到做到。放行。本官乃是陛下亲封的中书舍人，速速放行。陛下有令，今夜除了高月高大人，任何人入宫都需步行进殿见驾，不得乘车。明明我才是陛下亲封的中书舍人，凭什么让他高月乘车入宫？陛下深夜急召，必定是大前有要事发生。高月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把你比下去，一定要让陛下看清，我才是他真正要找的人。婉容，你是陛下亲封的中书舍人，陛下深夜急召，你本该乘车入宫，尽早见驾才是，怎么还在这里步行呢？陛下虽特许我乘车入宫，但我才刚刚晋升中书舍人，还是步行入宫，以表对陛下敬重为好。还是婉容考虑周全，心思缜密。不愧是我大前第一女状元，既有才学，又懂礼数。陛下迟早有一天会知道，沈状元才是我大前真正的第一才女，绝不是她高月能比的。陛下还在等着我们，别耽搁了，赶紧走吧。陛下驾到！免礼，朕深夜急召你们前来，是有要事要与你们商议。还说以前的花痴是装的，我看是花痴的对象换成了陛下还差不多，竟敢当着我的面用眼神调戏陛下，简直是胆大包天。高爱卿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臣没事，只是出门时不小心摔了一跤，臣不劳陛下挂心，还是请陛下说说，深夜急召我父女二人入宫，有何要事吧？这是关中来的加急奏报，你们仔细看看。陛下，宋家父子沈状元还有王老将军到了。陛下深夜急召我们商议家国大事，你一个小小的6品员外郎，有什么资格来这里？这个问题，你不该问我。你高月乃朕特召，轮不到你智慧。把奏授给他们，也让他们看看关中的情况。还演上了？中书大人学识渊博，想必能有应对之法。
我们等你高见哦。你都把眉头皱着做什么？朕召你们前来是让你们出谋划策，解决蝗灾之患的，不是看你们在这里皱眉头的。陛下息怒，自古蝗灾便难以防范，如今关中突发蝗灾，实乃天罚降临。为今之计，也只有尽快筹措粮草，运往关中，以备灾用。天罚？宋大人难道是说，这场蝗灾是上天对朕这个皇帝不满，特意降下的惩罚？老臣不敢。关中大地不仅是我大钱的粮产要地，更是数百万百姓的聚居之地。一旦蝗虫肆虐，粮食绝收，必定会民不聊生。你们若有良策，尽管说来，说错不罚，说对有赏。陛下，自古蝗灾都伴有灾民造反，所以老臣认为，除了征调粮草运往关中赈灾之外，还应立刻部署大军，如有灾民哗变，可及时镇压。陛下，眼下蝗虫尚未大举爆发，若此时直接派兵前往关中，只会引起灾民恐慌，反倒适得其反。更何况大军一动，所需粮饷数字巨大，与其如此，还不如全力筹措粮草赈灾。高爱卿说的对，事情还远没有到需要派兵镇压的地步。既然本将军的法子不行，那高大人倒是说说你有什么高见？本官目前尚未想到办法，但派兵镇压绝对是糊涂之举。你够了！朕叫你们来是商议对策的，不是让你们在这里吵架的。沈婉容，你是大前第一女状元，可有良策？陛下，蝗灾自古便无人能真正遏制，更何况关中刘据守已上书奏明，当地已有蝗虫出现，田间地头遍布虫卵，这些虫卵深埋地下，无法彻底根除。眼下，朝廷别无他法，唯有尽快筹措粮草，做好赈灾准备。飞蝗过境，寸草不生，百姓颗粒无收。到那时，他们不是活活饿死，就是一子而食，简直就是人间炼狱。关中灾民如此众多，仅凭朝廷赈灾，如何能活？高月，你心思机敏，聪慧过人，面对关中蝗灾，可有解决之法？陛下，她这么一个黄毛丫头，只怕连蝗虫长什么样都没见过，她能有什么解决之法？臣敢断言，她若是能想出根除蝗灾的法子，老夫便直接舔遍长安所有茅坑。王老将军，男儿一诺胜过千金啊！老夫言出必行。好，那我这个黄毛丫头就等着老将军言出必行。你奇怪，我怎么突然就心虚了？宋大才子，沈大状元，我可给你们机会，让你们先说了哦。陛下，臣有一计，可令关中所有蝗虫全军覆没。我应该相信月儿才是，可他连蝗虫都没怎么见过，又怎么会有对策？正如刘太守奏报所说，关中虽有蝗虫出现，但大多还只是虫卵，尚未孵化。既有大量虫卵，就必定爆发蝗灾，且虫卵深入地下，难以根除。你到底懂不懂？刚才你为什么不语，偏要来打断我？你的礼貌呢？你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了，顶着大前第一才子的名头，不害臊吗？我好歹是6品员外郎，你一个空有才子名号，却连个官职都没有的人，是怎么混进来的？是老夫带他进来的。宋青州，目无尊卑，给朕滚出去！还愣着干什么？
高月，没人打扰你了，快说出你的计谋。多谢陛下，臣定让关中蝗虫全军覆没。凭什么陛下如此偏爱于他？我倒要看看你能说出什么好办法来。陛下，臣有3计，3计齐出，必能让关中蝗虫全军覆没。这第1计便是抓。如何抓？详细说来。朝廷颁布圣旨，百姓只要田间地头抓到蝗虫，均可按一定比例兑换粮食。此旨一出，百姓以皇宫计策，主动换粮食，百姓必能积极响应，主动捕蝗。本将军还以为高大人能说出什么妙计，没想到竟如此可笑。你这黄毛丫头，怕是从没见过遮天蔽日的蝗灾吧？一处田地，蝗虫只需片刻功夫便能席卷一空。如今关中蝗灾虽未爆发，可田间蝗虫已不在少数，捕捉谈何容易？况且粮食兑换比例过低，百姓不会响应；比例过高，朝廷又难以负担。你这计策根本行不通。再者说了，朝廷要这些破蝗虫有什么用处？谁说蝗虫无用？哼！陛下，臣的第1计需与第2计配合使用，方能生出奇效。哼！你这嘴比老夫的长枪还硬。王老将军，不要插话，让高月说下去。是，陛下。高月，你的第2计是什么？臣的第2计便是一个吃字。朝廷用粮食换蝗虫后，将收集的蝗虫烤制晒干，不仅能吃，还味如飞虾，十分美味。朝廷用钱粮鼓励百姓捕蝗，再将蝗虫制作售卖，弥补捕蝗支出，一举两得，何乐而不为？陛下，此计乃祸民之计，万不可行。为何不可行？臣虽未见过蝗虫，却博览群书，书中记载，蝗灾过境，百姓颗粒无收，饿极了就捕蝗充饥，吃得少还没事，吃多了便会腹泻不止，虽不致死，却也足以证明蝗虫有毒，断不能推广食用。高大人若是不懂，我可以教你，但请不要再出这种祸国殃民的馊主意。陛下，沈状元所言极是。老臣曾在青州任知县，当地爆发蝗灾时，老臣亲眼所见，百姓吃蝗后虽不致死，却都会身体不适。高大人此法实乃祸民之举。哼！陛下，高月尽出昏招，还请陛下降罪责罚。月儿这计策确实欠妥，也罢，收蝗虫的钱粮我定国公府来出。陛下，小女考虑欠短，我定国公府愿出钱收蝗，即便砸锅卖铁，也必为国分忧。高月能为国献策，本就该鼓励，朕怎能让你定国公府独自承担？这个便宜老爹，终于配得上我这声父亲大人。父亲大人，月儿绝不让你输。就凭你这句话，我也不会让你输。你想干什么？哼！老夫身经百战，可不怕你。高大人，本官承认你有些小聪明，但此计绝行不通。历史上从未有蝗灾是以吃收场的。历史上没有，就一定是错的。如果没有创新，哪里来的神农尝百草？陛下，关中蝗虫尚未成灾，眼下虫卵居多，这正是破局的关键。蝗虫种类繁多，肆虐关中的主要是东亚飞蝗和沙漠蝗，这两种蝗虫都分为独居和群居两种形态。简单来说，蝗灾未爆发，蝗虫未成群时，通体呈绿色，这时候不仅无毒，还肉质鲜嫩，营养丰富，炸完之后犹如飞虾一般美味。
可蝗虫一旦铺天盖地，身体就会变为灰黑色或黄色。这时候的蝗虫才如沈大人所说，吃多了会不适，也就是所谓的有毒。眼下关中蝗虫还没成灾，正好鼓励百姓捕捉绿色蝗虫制成美食，既能避免蝗虫成灾变成有毒之虫，又能弥补捕蝗之出。我大前人口众多，美食文化深厚，总有重口味的人愿意尝试，只要味道绝佳，就不愁炸蝗虫卖不出去。荒谬！蝗虫既是绿色，又怎会凭空变成灰黑色？陛下，此女胡言乱语，妖言惑众，恳请陛下重罚。沈爱卿，蝗虫当真有2种形态。若我当众否认，高月必定受罚。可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身为朕的中书舍人，怎可遇事如此犹豫？启禀陛下，蝗虫确实分2种，有绿色也有灰黑色。蝗灾爆发后，铺天盖地的蝗虫也的确是灰黑色。可蝗虫有无毒性，能否从绿色变为灰黑色，仅靠独居与群居的转变来解释，无从考证。臣以为，用蝗虫当食物来化解蝗灾，太过滑稽，绝无可能。陛下，此次所捕绿色蝗虫，可低价卖给臣，臣自有办法出手。如此一来，不仅臣能从中赚上一笔，也还算是为国效力啦。哼，高大人，别怪本将军没提醒你，此事事关百万关中百姓，若出半点差错，你定国公府也承担不起。陛下，臣愿以定国公府宅田契约为凭证，低价收购蝗虫，缓解国库压力。臣也愿亲自试吃蝗虫，亲证小女所言非虚。原来这就是被父亲坚定肯定的滋味，真好。朕还不至于让手下臣工独自承担风险。既然大家都没办法，那就按高月说的来。有些事唯有试过才能知道结果。至于收购蝗虫的亏损，就从朕的内库里出。内库？那不就是他的私房钱？我得做个局，把这笔钱套过来才行。想什么呢？我又不是皇后，哪能套他的钱？我这职业病得治。高大人，就算你这方法可行，也只能应对无毒的绿色蝗虫。可眼下关中大地虫卵繁多，一旦虫卵孵化成为群居毒蝗，你又如何应对？沈状元说得对，那些深埋地下的虫卵，你又打算怎么解决？王老将军，问问题可以，但能不能别老挡着我欣赏？不是，别老挡着我向陛下汇报。我是陛下的臣子，又不是你的下属，没必要事事看着你脸色回答吧。你，王忠，给朕退下。高月，现在没人挡着你向朕汇报了。这就要说臣的第3计，生物防治，天敌相克了。仔细说说。天下万物相生相克，不管什么动物都有其天敌，就像耗子怕猫，兔子怕蛇，虫子怕青蛙一样。一个地方的生物泛滥成灾，必定是天敌数量太少。蝗虫虽然诡异，但也逃不出这个定律。生物防治便是从这个思路来的。这个思路倒是新奇，或许真能解决关中蝗灾。陛下，臣说了这么久，口干舌燥的，能不能先赐口水喝？赐茶水。那是朕喝过的。没事儿，我不嫌弃。大胆高月，你还敢说嫌弃？你可知道需要立下多大的功劳才能得到这样的赏赐？老夫当年7战7胜，斩获破虏封号，才有幸入皇恩浩荡池，沐浴陛下御用汤池流出的温泉。你寸功未立，竟敢喝陛下杯中水，还口出嫌弃之言。陛下，此女犯大不敬之罪，应当严惩。陛下，
小女不懂宫廷礼仪，这才无意冒犯天威，还请陛下恕罪。啊，原来皇恩浩荡是指皇帝的二手温泉水，沐浴皇恩就是泡皇帝的二手温泉水。完了完了，我要是真解决了蝗灾，可千万别让我沐浴这种皇恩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跪下向陛下请罪！你还是第一个敢嫌弃朕的人。高月，你的第3计若真能解决蝗灾，朕就破格邀你与朕同赴玉龙池共泡温泉。看他们这反应，这好像还真是无上的荣耀。可我怎么总觉得吃亏的是我呢？陛下，这赏赐能换一个吗？可若解决不了蝗灾，数罪并罚。赶紧说你的生物防治到底应该怎么做？陛下，臣能站起来说吗？起来吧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凭什么？他高月凭什么能得陛下这般偏爱？我倒要看看你这生物防治能不能真的解决蝗灾。我等着看你数罪并罚。启禀陛下，蝗虫成灾需满足2个条件：一是灰黑色或黄色的蝗虫数量足够多；2是它们聚集在一起。这2个条件的达成与天气息息相关。冬天不下雪，冻不死地下虫卵；春天不下雨，土地干旱。蝗虫偏爱干旱环境，可捕食它们的飞鸟却难耐干旱，难以生存。天敌减少，环境又适宜，蝗灾自然会肆虐。天气我们无法改变，但我们却可以增加蝗虫天敌的数量。有些道理啊。陛下，臣的方案是速速在长安周边召集5万只鸡鸭，组成鸡鸭联军，火速运往关中。1只鸡鸭一天能捕食上百只蝗虫，5万只鸡鸭一天便能吃掉1000万只蝗虫，只需10日便可吃掉上亿只蝗虫。10天，5000万。陛下，趁现在蝗虫尚未成灾，此计不出几日便能见效。后续即便地下虫卵孵化成蝗虫，也不过是给鸡鸭增肥的饲料罢了。好，此计甚好，既切实可行，又成本低廉。待蝗灾解决。不对，若此计真如此简单，先贤为何从未提出过？这里面必然有问题。你知道你这是什么行为吗？什么行为？你这就叫做绿茶式质疑。你什么你？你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就因为没人做过，我做了就是错的。高月，你不要以为有几分小聪明就可以无法无天。最起码我提出了切实可行的办法，不像你，什么建议都提不出来，只会在那里绿茶式质疑。沈状元，你要是不懂，我可以好心教你啊。他竟然把我刚才说的话原封不动的还给我。还有，什么是绿茶式质疑？高月，今日之耻，我必100倍1000倍奉还。陛下，此计虽然可行，但必须在蝗虫变色之前推行，否则蝗虫成灾带毒，鸡鸭也不会吃了。陛下，高月所言全是他个人见解，毫无史料考证。一旦推行此计，便是拿100万关中百姓的身家性命做赌啊！陛下，万不可轻信呐！朕观史书，蝗灾过境，寸草不生，民不聊生。如今唯有高月一人提出解决之法，朕必须一试。朕乃大钱之主，理当第一个当着百姓的面吃蝗虫，此事所有后果，朕一力承担。陛下圣明，陛下圣明。对了，陛下，臣虽能保证绿色蝗虫无毒，好吃且有营养，但您是大前皇帝，需坐镇长安，大可不必亲赴关中吃给百姓看。此计是你提出，确实你去最为合适。不，臣乃谋士，不善武略。不过臣可以举荐一人，保证可以完成任务。
你用这狼吞虎咽的眼神盯着我做甚？王老将军说的什么话？我这明明是慧眼识珠，怎就狼吞虎咽了？陛下，臣要举荐之人，便是破虏将军王忠王老将军。高月，你王老将军乃我朝名将，在关中地区久负盛名。只要他带领5万积压联军赶赴关中，百姓必定心安。陛下只需下一道圣旨，命王老将军召集当地乡绅，当众食用蝗虫，百姓见状必定信服，也会积极参与捕蝗。我不去，我才不吃那么恶心的蝗虫，说什么也不去。哎呀呀，是谁平日里总说自己人如其名，最是忠心？这口号喊得震天响，看来也只能听听罢了，当不得真。陛下，您说是吧？王忠啊，看来你真是对不起你爹给你起的这个忠字。陛下明察，臣对陛下的忠心，天地可见。好，朕现在就封你为骠骑大将军，命你2日内募得5万积压联军，火速赶赴关中。骠骑大将军，这是什么破封号啊！哎呦，我的老脸算是彻底丢尽了。王忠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莫非不愿领旨？启禀陛下，臣这是万分愿意领旨的表情啊！王老将军，朕在长安等你凯旋。陛下放心，臣到了关中之后，即刻召集乡绅，当着他们的面先吃2斤蝗虫下酒。去吧。除了高月，其他人都退下吧。臣遵旨。臣等遵旨。对了，高侍郎腰上有伤，用朕的龙辇送他回府，务必稳妥。是陛下。谢陛下厚爱。高月，你以为陛下真会信你的馊主意？我等着看你被陛下轰出来。爹，婉容，里面怎么样了？陛下，采用了高月的所有计策。这怎么可能？不仅如此，陛下还再次独留高月在御书房，甚至特意用龙辇送高峰回府，恩宠有加呀。到底谁才是陛下亲封的中书舍人啊？一个被陛下当众轰出御书房，一个虽获封中书舍人，却始终不受陛下待见。看来当初让青州退婚攀附沈婉容这步棋，是彻底下错了。可事已至此，悔之晚矣。既然我宋家得不到这个陛下青睐，那就换个陛下好了。上官，朕有些饿了，去弄些点心来。陛下，您召见他们之前才刚用过点心，您想弄些点心给高小姐吃，大可以明说。对了，陛下，您想支走臣，好与高小姐独处，也可以明说。这个上官俊，平时就是个闷葫芦，今天怎么突然话这么多？别听他瞎说，朕不是那个意思。啊？那陛下躲我干什么？朕乃大钱之主，怎会躲你？看够没有？躺够没有？你不觉得这龙椅如坐针毡吗？陛下，
我不是故意的。那你刚才……不是，刚才逗你是故意的，但坐龙椅真的不是故意的。高月，你简直……坐吧。皇帝竟然要我坐龙椅，这待遇简直……不对，皇帝主动让臣子坐龙椅，可不是什么好事。不行！接下来朕要和你聊的事儿，不适合君臣身份，只是和平起平坐的朋友谈心。原来是这个孤家寡人遇到难事，想找我开导。说吧，遇到什么难题了？有我在，保准给你出个主意。我有个叔叔，战功卓著，大前近半江山都是他打下来的。可他好大喜功，从不关心百姓民生，所以我的爷爷太祖高皇帝只封他为亲王。我爹驾崩以后，他越来越不把朕放在眼里，甚至私下暗通其他藩王，还暗中结交朝中文武大臣，图谋不轨。几天前，陛下，你说的是隆亲王吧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你家那点破事儿，还用别人来告诉我？你啊，就是典型的给你点颜色，你就敢开染坊。说一句响鼓不用重锤，难道不行吗？别贫嘴啊！我看你刚才那蔫坏的表情，就知道你心里有主意了。快说！陛下，我有一计，可令荣亲王一家满门抄斩，永绝后患。这会不会太狠了？他可是朕的亲叔叔啊！当初灭仇家满门后，面对仇家小孩该怎么办的考题是谁出的？你这个考官怎么突然犯了连考生都不会错的低级错误？你要是个男的，早死800回了。可明明是你说的，现在是朋友谈心啊！既然是朋友，谈心哪能一点不损？损友才是最好的朋友，好不好？好，你说的对，快说出你的计谋。混账，简直是混账！爹，这小皇帝也太过分了！我在后面听着，都恨不得冲出来一刀砍了那传旨太监。他不仅要削我的藩，还要我后天一早陪他去太庙祭告先祖，做主动削藩的典范，还一口一个皇叔的叫着，恶心！哎呦！爹，您稳着点，别闪着腰。确实不能闪着腰，毕竟明天就是那小皇帝的死期。这么快？那小皇帝敢如此嚣张，不过是有高月那丫头出谋划策，还有高天龙那老不死的全力保他。他敢做初一，就别怪我做15。今天晚上，你带着为父的兵符去咸阳调兵。明天事成之后，你就是大前太子。儿臣谨遵父皇旨意。对了，父皇，那高月很是貌美，我想留着。另外还有那沈婉容，我也想。个不成器的东西！事儿还没办成，惦记着女人。你们越漂亮的女人越歹毒，高月那丫头能留吗？还有沈婉容，空有状元头衔，留着浪费米饭吗？爹，我错了，我把事办成了再想。这要是当了太子，大前不得20而亡？等我登基之后，还得想办法再生一个才行。小姐，别睡了，老爷有急事找您。爹，您找我呀？爷爷也在啊。不是爹找你，是你爷爷有要事找你。月儿，爷爷刚得到消息，
驻扎咸阳的金甲军突然开始紧急集结，你可知，那不仅是京畿地区最强的军队，更是荣亲王的亲军。很明显，他这是要对陛下动手了。只是爷爷还不知道他们具体会在什么时候动手。他们今晚就会秘密开拔，潜伏在京城之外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他们不过是我手中的棋子罢了，自然是我这个棋手让他们怎么做，他们就怎么做了。明天的祭祖大典，事关重大，你务必妥善准备，不得有半点差池。陛下放心，臣已将所有事宜准备妥当，绝无疏漏。陛下，要不要臣去请太医前来诊治？不必了，定是昨夜批阅奏书至深夜，偶感风寒，不碍事。陛下不必找借口，定是昨晚与高月独处，相谈甚欢至深夜。高月临走时，您还将龙袍披风送给了他，自己反倒着了凉。我原以为陛下对高月有心只是传闻，没想到竟然是真的。该死的高月，难怪他看不上宋青州。比起陛下，宋青州又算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我只能捡你不要的破鞋？上官俊，就你长嘴了是不是？不行，陛下是我的，我一定要把他从高月身边抢过来。陛下，还请以龙体为重。臣自幼熟读医术，略通药理，让臣帮您看看吧。你要做什么？沈大人，你要清楚，本将军最厉害的，除了武功之外，便是察言观色，洞察人心。本将军警告你，为人臣子，当守臣子本分。若是想发浪，别打陛下的主意，找你的宋青州去。下官僭越了。你去太医院，替朕拿一副治风寒的药来。是，陛下。陛下，臣看您面露愁容，是想高月了吧？你今天的话是不是太多了？那臣不说话，这就去把高月找来陪您说话。高月，好啊，你再去御膳房弄些点心，那家伙最是贪嘴。对了，一定要有桂花糕，他最爱吃这个。还有，少放些糖，糖吃多了不好。陛下，您记得这么清楚，还不快去！高月又是高月，凭什么？你不是要去太医院拿药吗？怎么走得这么慢？要是高月在这里就好了。沈大人，这副药您一定要亲自熬制，再盯着陛下喝完。如此一来，生米煮成熟饭，旁人纵有闲话，也无济于事。李大人放心，若本官日后能入主后宫，定少不了你好处。我正愁没机会替荣亲王下药，你就主动送上门来了。后宫，你就别想了，毒杀皇帝的罪名就由你替我担了吧。陛下，臣把药熬好了。好吃吗？花香倒是够了，就是甜味差了点。一定是你自作主张，让御厨少放了糖。陛下，是您亲口吩咐，说糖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让臣叮嘱御厨少放些糖。好吧，是臣的错。凭什么？陛下对我视若无睹，冷言冷语，对他却这般百般讨好，温柔纵容。
陛下，药已经熬好了，请您趁热服用。太烫了，放着吧。那臣帮您吹吹，吹凉了您再喝。你吹过，不就沾了你的口水？朕不喝。要不，你帮朕吹吹？还是有劳上官大人吧，我可不敢僭越。陛下，您真的好偏心。不过没关系，只要药效发作，您就是我的了。可高月还在这里，我要怎么把她支走呢？绝不能便宜了她。有毒，药里有毒。陛下，您可不能有事啊！怎么会这样？我只是手买卖梨台，遗下了合欢伞，我没想要陛下的命啊！沈绿茶，你想进宫当妃，想疯了吗？还不是因为你，每次都在我最关键的时候出来抢走本该属于我的一切。我抢你什么了？你喜欢宋钦州，我一脚把他踹给你；你想当陛下的进士，我直接把位置扔给你，这也叫抢？我冤不冤啊？高玉，陛下，你没事了？朕知道有人会给朕下药，却万万没想到，你也要给朕下药。来人！来得好快。臣太祖高皇帝之子，荣亲王武龙，请陛下退位。你就这么想要这个皇位？江山是我打的，师弟是我收的，蛮夷是我撵出去的，凭什么皇位给你爹做？就因为他是长子？还有你，一个乳臭未干的娃娃，让我给你3跪9叩也就罢了，竟然还想削我的兵权！既然你不识好歹，那我就亲手拿回本就属于我的皇位。你放心，念在叔侄情分，朕会给你留全尸的。你怎么没事？荣亲王是吧？你往那边看。陛下，您是仙妆中毒，然后转身就把药给吐了。原来是你这个心比臭水沟还黑的贱人在背后捣鬼。不过你就算能帮他躲过初一，也躲不过15。今天这御花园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。太子，动手，送他们上路。哼，臭护卫，待会儿再送你们主仆2人上路。你这女人虽然傻的被人当枪使都不知道，但姿容还算不错。只要你乖乖伺候本太子，本太子就留你做个贴身宫女，怎么样？畜生，你休想！我就算是死，也要为陛下而死！混蛋玩意儿，正造反呢！你脑子里能不能装点正事？是，父皇说的对，儿臣知错了。那什么亲王，别怪我多嘴啊！你还能生吗？你要是不能生的话，这怕是后继无人啊！臭丫头，等朕拿下皇位，一定打烂你的嘴！父皇，他们在拖延时间，先杀了小皇帝再说。你现在知道是拖延时间了，早干嘛去了？我这不是一时糊涂吗？我个屁！还不快动手！给我杀！不好，中计了！你去拿下小皇帝，我去对付这高天龙父子。上官，你和他边上去打，别挡我欣赏我爷爷和我爹的雄姿。好帅啊！我今天总算是见到活的宝刀未老了。
各位小心！他竟然想都不想就要为我挡道。看傻啦？你不是说你只是一个不善武略的谋士吗？我也是刚才突然想起，我出身将门，还会点三脚猫的功夫。怎么说呢？这就是所谓的英雄救美吧。高月，你这是在欺君啊！我的计谋天衣无缝，怎么会反遭算计？那小皇帝没有这样的谋略，一定是你！你到底怎么做到的？回禀王爷，我只是对陛下说了一段悄悄话而已。你给荣亲王下旨，让他和你去祭祖，当着祖宗的面发誓，愿意做主动削藩的典范。荣亲王必定会密谋造反，造反大罪，还不满门抄斩。具体怎么做？你明天就下旨，让他后天就这么做，只给他1天的准备时间。由于时间仓促，他来不及调集大军，只有急调最近的咸阳亲军。而且你为了隐蔽，你还不敢抽调太多人马，想要人少的情况下，还把办事情办成，除了让买通太医下毒的同时逼宫弑君，你没有第二条路可走。高大人，这一切就像是他们在按照你的命令行事一样，佩服。我还是喜欢你从前那股高冷小奶狗的样子。不会说话就别说话，什么叫按照我的命令行事？栽了！想我舞龙戎马一生，竟然栽在了一个黄毛丫头的手上！恭喜高大人荣升尚书，恭喜高老国公60大寿，恭喜高大小姐荣升侍郎，真可谓一门三喜啊！里面请，里面请。荣亲王谋反，满门抄斩。宋礼暗通荣亲王，斩首示众，念其过去功苦。其子宋清舟发配岭南，中书舍人沈婉容虽心术不正，但念其忠心，贬为岭南9品主簿。高月，我错了，我错了呀！谢谢父亲大人，祝父亲大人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。谢谢父亲大人，祝父亲大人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。那我就祝……与其说些祝词，还不如把你的婚事办了，那才让爷爷高兴呢。对了，我看陛下好像对你很上心啊。我才不和那么多后妃抢呢。那如果朕遣参6宫，放归叶挺呢？